1937年7月2日的早上，美国著名女飞行员阿米莉亚在挑战环球飞行的途中离奇失踪。美国政府悬赏400万美元来寻找她，但历时17天的搜索始终没有阿米莉亚的下落。对于阿米莉亚的离奇失踪，各种流言和阴谋论不断。其中有一种说法认为，阿米莉亚坠落到了一座名为加德纳岛的小岛上，最终被一群巨大且怪异的螃蟹吃掉了。这里是万物灵，欢迎关注熊探长，带你探索有灵万物。被一群巨大的螃蟹吃掉，这听起来就像是某部恐怖片里的剧情，但许多线索证明这件事并非没有可能。假如这种巨型螃蟹是椰子蟹的话，椰子蟹是世界上最大的陆生节肢动物，体型硕大。成年的椰子蟹身体全长能达到1米，重量达到3公斤，从体型上看和一些小型犬差不多大。而且它们的长相和一般的螃蟹还不太一样，它的2对步足非常修长，让它看起来有一点像一只巨型的蜘蛛。长相如此凶恶，难怪会被怀疑与阿米莉亚的失踪案有关。寻找历史失踪飞机国际组织，听名字就知道，这是一个专门寻找失事飞机的团队。阿米莉亚的失踪案一直是他们追查的重点。1997年，该组织的一名成员找到了一份名为加德纳岛发现了人骨骸的档案。通过对这份档案的追查，他们发现在1940年，也就是阿米莉亚失踪3年后，一队英国的椰子采摘队到达了她失踪海域附近的加德纳岛，并在一棵椰子树下发现了13块人骨碎片。如果这些碎片属于阿米莉亚的话，3年的时间应该也不至于损坏得如此严重。但是同样存在于这座岛屿上的椰子蟹，却是一种会吃腐肉，能够轻易用熬汁夹断骨头，还喜欢把骨头藏起来当备用食物的动物。在那棵椰子树附近，他们还找到了一只女鞋和一只男鞋的残片，及一只装过导航仪的箱子。阿米莉亚并非一个人独自失踪，她的飞机上还有一名男性的领航员鲁南。而且根据一些档案表明，在阿米莉亚失踪后，美国海军连续5天收到来自加德纳岛方向的求助信号，但当他们在1个星期后找到这座岛屿时，求救信号却消失了。因此，美国海军认为这只是次乌龙事件。但时隔63年后，这份记录却成了线索。寻找失踪飞机的这个组织对这个岛屿开展了数次考古调查，发现了更多侧面的线索。一块不与2战时期任何飞机匹配的金属残片，一些女性化妆品和祛斑霜。2013年，在岛屿周围的海底礁石上，他们还通过声呐检测到了一个大型物体，大小和形状都符合阿米莉亚驾驶的飞机机翼或机身。只不过想要查明这个东西到底是阿米莉亚的飞机，还是海底的珊瑚礁，或是一艘沉船，都需要大量的资金。这些线索似乎都指明了阿米莉亚坠落在了加德纳岛，但是至今没有一个确实的有力证据，即使是找到的人骨碎片，也无法提取出 DNA 来和阿米莉亚家人提供的样品做对比。阿米莉亚的失踪至今仍然是一个未解之谜，更多的人认为她只是在海上坠机当场死亡。毕竟这样的猜想比起一些科学家提出的她被加德纳岛上的那些椰子蟹吃掉相比，要好接受得多。85年前，一名女飞行员在海上失踪，附近小岛上出现了人骨碎片，科学家猜测她被巨型螃蟹吃掉。各种线索似乎都指明了阿米莉亚坠落在加德纳岛。对于猜想中的另一个主角，科学家也不会以貌取人，简单的就下定论，而是有着切实的证据证明椰子蟹有处理一个人的能力。椰子蟹虽然以吃椰子闻名，但除了各种植物，它们也不建议捕食刚孵化的海龟。其他的小型螃蟹在它们饥饿的时候，甚至会上树捕杀海鸟。2017年初，一位美国的研究人员就在印度洋的一座岛屿上观测到了椰子蟹捕杀一只红脚尖鸟的惨案。那只椰子蟹通过自己发达的2对步足牢牢扣在树干之上，一点点地爬上10几米高的树，靠近了正在休息的海鸟，然后突然偷袭。巨大的蟹螯一下夹断了海鸟的骨头，海鸟吃痛掉到了地面上，痛苦的挣扎。但椰子蟹却不慌不忙，甚至可以说慢悠悠地从树上下来，然后继续对海鸟进行攻击，用它的蟹螯将海鸟杀死。血腥味很快吸引了其他的椰子蟹，它们一拥而上。等到饕餮盛宴结束的时候，这只海鸟已经只剩下一些羽毛和残缺的骨头。椰子蟹将一部分骨头带回了自己的巢穴。椰子蟹很少会捕杀活物，
它们对于其他动物的尸体也来者不拒。科学家们曾经用一头死猪来进行实验，他们将这头死猪放在树下，并且拍摄了整个过程。大量的草莓寄居蟹和椰子蟹被这只死猪吸引而来，仅仅2周时间，这只死猪就被啃食殆尽。1年以后，一些骨头被椰子蟹脱离原地18米远，还有一些骨头已经消失无踪。这表明椰子蟹完全有能力处理一些大型动物的尸体。一部分科学家们认为，尸骨碎片的主人，哪怕他不是阿米莉亚，恐怕也是因为椰子蟹的习性，才让这具尸骨如此残缺。那些消失的骨头，也许就在椰子蟹的巢穴之中。对于人类来说，想要打开一个椰子，基本都需要借用铁锥、榔头这样的工具。但对于椰子蟹来说，它们完全是徒手开椰子。椰子蟹以吃椰子而闻名，它们其实是一种寄居蟹。和许多寄居蟹一样，它们的左螯要比右螯强壮一些。科学家们对它左螯的握力进行过测算，发现它们的握力可以达到120公斤，一些4公斤重的个体的握力甚至达到了惊人的300公斤。一般来说，成年男性的握力和咬合力基本只有50公斤左右，而在动物界中，狮子的咬合力大约在300到400公斤左右。但狮子的体重能长到200公斤，而体重只有4公斤的椰子蟹却能发挥如此强大的力量，实在是不可思议。也难怪它能一下夹断海鸟的翅膀。它的2对大螯还能举起20公斤的重物，能让它轻松地举着椰子跑。椰子蟹也不是光有蛮力的莽夫，相反，它会聪明地将椰子的外皮一层层撕开，然后找到椰子的发芽孔，从这个薄弱点开始，用坚硬的螯将椰子撬开，然后享用里面美味的果肉。不过，想要打开一个完整的椰子也并非易事，这往往需要花费椰子蟹几天的时间。椰子蟹比起自己开椰子，更喜欢抢同伴的椰子吃。椰子蟹头上长着一对触角，触角的形态看起来更类似于昆虫，还会和昆虫一样的摆动。通过这对触角，椰子蟹可以判断气味的浓度和来源。椰子蟹就靠这个找到那些吃椰子的同伴。一些人类烹饪时，椰子蟹就会闻着味儿过来。曾经在澳大利亚的圣诞岛上，就有一家人在露天烧烤时吸引了50多只椰子蟹前来，他们还自己爬到餐桌上把食物拖走。而且不止食物，一些好奇心旺盛的椰子蟹还会拖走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因此也有人叫它们强盗蟹。有些人认为这个场面挺吓人的，毕竟一群长得好像巨型蜘蛛的椰子蟹把你团团围住，想想都让人觉得汗毛直竖。不过这些强盗除了吃掉女飞行员的传闻外，却从来没有攻击人类的意图。相反，因为巨大的体型、鲜嫩的肉质，甚至在椰子蟹能壮阳这样的谣言传播之下，导致椰子蟹被人们大肆捕捉。而椰子蟹自身的繁殖能力也不太行，一只椰子蟹想要成年，起码得花费5年时间。这5年里，不仅需要提防海鸟之类的动物，还要小心比它们大的同类。椰子蟹在蜕壳时，为了补充钙质，会吃掉自己蜕下的旧壳，还会捕食一些小型同类。而在圣诞岛，椰子蟹还多了一个天敌。外来入侵物种黄蜂蚁。黄蜂蚁是全球100种最具破坏力的入侵物种之一，它们在几十年里让圣诞岛上的红蟹数量一下减半，而椰子蟹也逃脱不了厄运。这些黄蜂蚁会钻进椰子蟹厚重甲壳间的缝隙，直接从内部进攻，直到庞大的椰子蟹被蛀空倒下。在黄蜂蚁出没的地区，红蟹和椰子蟹都逐渐销声匿迹，这就是外来入侵物种的危害。椰子蟹曾经广泛分布在中国、印度、日本、印尼等地，但现在已经变得十分罕见，有些地方甚至已经完全绝种。2018年，椰子蟹一下连跳2级，被 IUCN 评为易危物种，急需人类的关注和保护。非常感谢您看完本期万物灵，欢迎点赞、评论加关注，您的关注是熊探长探秘的最大动力。